而家要面对现实。盛基茶楼又起风云，百毒不外，黑毒不混。陈冠泰，情字罪恶绝不手软，任他们走到天涯海角，我发誓要炒埋他们翻嚟。大官请啊！你无谓再破坏法律啦，挣脱法律的枷锁。在这个社会逼到我不相信法律，以暴制暴就是法律。好像大哥成这些人，我就认为一个都不够了。恶名横行，群情激愤，万里追凶，锲而不舍，直到最后一刻，绝不放手。大歌城。